네, 그럼 지금부터 글로벌 이노베이션 포럼 2010의 두 번째 세션 시작하도록 하겠습니다. 이번 세션의 주제는 도시 경쟁력입니다. 중국 사회과학원 도시 경쟁력 연구원 니 펑페이 원장님, 영국 인피니트 퓨처스의 웬디 슐츠 창립자님의 주제 발표가 차례로 이어지겠습니다. 본 세션은 서울시립대학교 권 원용 교수님께서 좌장을 맡아 진행해 주시겠습니다. 권 교수님 부탁드리겠습니다. Ladies and gentlemen, I am Mr. Sorry. My name is Won-Yong. I am with University of Seoul and teaching city planning. I am very much delighted to moderate session number two this afternoon. And before having a presentation and discussion, let me briefly introduce our speakers and nominate discussant. First of all, Dr. Li Pengfei is a director for Center for City and Competitiveness, Chinese Academy of Social Sciences. Please welcome him with big hands. And the second speaker is Dr. Wendy Schultz from United Kingdom. He's a director of Infinite Futures. Let's greet him with big hands. And also we invited three outstanding discussants from Seoul, Incheon, and Daegu. Dr. Chang-Gu, Mun-Kun from Seoul Development Institute. And next first is Daegu-Gyeongbuk Development Institute President, Dr. Hong Chul. And third discussant is Dr. Chang-Gu from Incheon Development Institute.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as I was told in this morning, we are talking about national competitiveness and also industry competitiveness. But this afternoon, we'll talk about urban competitiveness. Everyone says today the urban competitiveness is more important than national competitiveness because almost more than 8% of economic activities are taking place in urban area around the world. And so far as urbanization is concerned, our country, the Republic of Korea, already reached the urbanization level of 90.5%. So we are actually a matured urbanized country. So actually, national competitiveness is urban competitiveness. So we have two presentations. First of all, Dr. Li Pengfei will present about competitiveness of cities with global urban competitiveness result. 2009 to 2010 and geo economics. So
May I call upon Dr. Li Pengfei for presenting your ideas? Please come to Rostrum, and then I'll introduce you to the audience. Please welcome him. Let me briefly introduce Dr. Li Pengfei. He's currently director of Direct Center for CD and Competitiveness of Chinese Academy of Social Science, and expert and highly reputable in the field of CD competitiveness. He specialized in theoretical and demonstrative studies in urban economy and urban competitiveness and real estate. He studied in Nankai University and received his master's degree and doctorate degrees in economics. Before he becoming a director of CAS, he was vice secretary of Center for Humanities and Social Sciences Studies by young scholars at the Chinese Academy of Social Sciences, and Vice Secretary for the Chinese Society for Urban Studies, and Vice President for the Chinese Urban Development Academy, and finally, Vice Secretary of Chinese Society of Urban Economy. Dr. Pengfei has also received his title of Chinese Leader of Doing Business in China and World Bank and Chinese Academy of Social Sciences. Dr. Pengfei has many publications, many outstanding publications, but among them are Urban Competitiveness, the Global Urban Competitiveness Report, is CD Everything is Possible, and in collaboration with Peter Crest, and Doing Business in China. May I call upon Dr. Pengfei, please start with your presentation. Please welcome him again. Thank you, Dr. Pengfei. Thank you, Economic Daily News, 全球创新论坛，我想在演讲之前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机构的情况。我现在的工作在中国社会科学院的城市与竞争力研究中心，这个研究中心主要致力于城市竞争力研究，也致力于国家竞争力的研究，也包括产业竞争力的研究。 那么我们还联合全世界的城市竞争力的专家，成立了一个全球城市竞争力项目组，正像上午那个国家竞争力委员会一样，这个也是来自世界各国的专家。那么这个项目组呢，一个是每年都要在各国轮流举办全球城市竞争力的论坛，第二个要发表每年。 每两年都要发表一次全球城市竞争力的报告，同时呢，也给一些城市的政府做一些战略上的规划和对策的研究。非常巧，2009-2010年的报告我们刚刚完成，正式的发表要在这个月的25号在中国的南京发表。 那我想呢，因为它两个类的今天和那个时间类的特别近，所以今天呢，我想抢在这个南京之前，在这里做最新最新的一个发表。因为是在韩国，所以我首先要讲一下全球城市竞争力我们研究的情况，最后呢，再介绍一下韩国在全球城市竞争力的位置。 第一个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研究的基本的方法。应该说，正像刚才主持人所说的，由于经济的全球化和信息技术的发展，
城市变得越来越重要，城市之间的竞争也越来越激烈，因此城市竞争力成为全球的一个重要的课题。那么目前，包括我们韩国的 IPS 在内，有不少的国家的一些非盈利机构都进行了城市竞争力的研究和评估。 这个是一些国家的我做的一个总结，无论是中国、世界银行、世界经济论坛、美国、英国、韩国、菲律宾，还有现在我还知道最新南美也在南美洲也在进行这方面的研究。那么我们的研究有一个比较。 经过十多年的持续的研究，形成了一个比较清晰的理论框架。首先，我们发现全球的城市，全球城市的不同的区位，它创造财富的能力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也同时发现。 全球的城市，甚至城市里的不同的区位，它的产业是不一样的，产业的环节是不一样的。当然，我们更发现，这个不同，是与它的要素环境不同相关的。也就是说，全球不同的城市。 它所拥有的要素禀赋，环境禀赋，包括企业本自身的素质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把这个全球的这些要素环境分成六类，借鉴宏观经济的分析框架分成六类，一个是主题的素质，在这里我们特别强调企业的素质。 第二个是当地的要素环境需求，狭义的要素环境。第三个是当地的需求，第四个是当地主题之间的联系，第五个是全球的联系，城市与城市之间，城市与外部的联系。再一个是这些主题联系的公共制度。 那么我们认为，尽管影响竞争力的因素很多，我们可以通过这六个方面把它理清楚、概括出来。那么我们发现，正是由于城市的要素环境不同，决定了城市的产业不同，从而也决定了城市的所起的作用功能不同，最终决定了城市的创造财富的能力不同，也就是城市。 竞争力的不同，当然，全球的城市是在竞争中进行的，它们之间空间要实现一个均衡，这些城市之间、要素之间、产业之间，这个财富之间有个相互的竞争，最后达成一个平衡，那么最终决定了一个在全球均衡状态下的各个城市的竞争力。 我们给城市竞争力下了一个定义，就是更多、更快、更好的创造财富的能力。这个财富当然包括物质的，也包括精神的，包括货币的，也包括非货币的。那么它的表现就像它的价值，刚才我们说的，表现这么几个方面，我们可以，比如说从它的经济规模、经济的密度、发展的水平、技术创新。 经济的增长，还有这个跨国公司的影响力。那么它的影响因素，也就是刚才我说的要素环境，也有六个方面，就是刚才我介绍的。那么它的中间因素，也就是产业，产业就是像上午文教授所介绍的，一个城市里边，它是实际上是由许多的产业构成的，构成一个产业体系。
那么这些产业，它聚合了要素环境，然后生产出财富来，因此它是一个中间的环节。那么我们通过这产出、中间和投入这三个方面，可以分析一个城市的竞争力的状况，那也可以提出政策竞争力的提升竞争力的政策建议。既然要素环境决定了产业， 体系产业体系又决定了，创造财富的能力。因此，我们要提升城市的竞争力，显然就是要改善我们的产业环境，提升我们要素，改善我们的要素环境，提升我们的产业层次，来提高我们创造财富的能力。这是我们的这个分析框架。那么根据这个分析框架，我们从这三个层面 选择相关的指标体系，从产出的角度或者从财富的能力的创造的这个表现，我们选择了六个指标，经济规模就刚才我介绍的，经济规模、经济增长、发展水平、经济聚集、创新和国际影响，他们的这个数据都是可以，目前我们都可以找到它的数据来源。那么它的中间的环节就是刚才我说的六个方面，投入的环节六个方面，每个方面都有一些指标，总共有五十个指标，这些指标应该说呢，我们有通过直接的查找的办法，有通过计算的办法，间接估计的办法等等吧，通过各种办法 来进行来收集数据。那么产业呢，我们主要是用跨国公司分布的一些情况来表达。这个时间关系我就不展开说了。总的来说，这是我们用了很长时间呀，既找到了指标， 又找到了指标的数据来源，因为，那么在这个基础上，我们选择了，既然是一个全球城市竞争力的报告，那么就应该它的城市就应该有代表性，有一定的广泛性，所以呢，我们选择了全球500个城市，作为样本，这个基本上把一些主要的国家和地区都包括进来，大概有130多个国家和地区，那么在每个国家选取城市的数目的时候，我们一个是根据人口的状况，还有一个是根据这个国家经济发展水平的状况，还有一个有一个标准就是城市人口的规模。 我们总体的一个底线是40万以上的城市，当然如果有个别的城市表现得特别好，那么可以也纳入进来，比如日内瓦就没有人口就没有达到40万，那么我们也把它概括进来了。那么统计的方法，我都不展开介绍了，那个材料上很丰富，计算的方法 还有这个指标合成的方法，我就不展开说了。那么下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我们最新的一个研究的结论。就是分三个方面是讲全球的这个竞争力的情况，全球城市竞争力又分三个方面，一个方面就是 这个从产出的角度来看，就是从表现的角度来看，竞争力，我们从这六个方面来看一下，竞争力的情况。我想这个有一个，用四句话来概括全球城市竞争力的格局。第一句话就是全球城市在发生迅速的变化。
第二个就是美国的城市处于绝对的领先地位，美欧的一些城市，一些中心城市处于绝对的领先地位。第三句话，新兴工业化国家的中心城市在迅速的崛起。 第四句话，新兴工业化国家的整体的城市竞争力水平在快速的提升。那我们从前十名的情况可以看出，最新的前十名是纽约、伦敦、东京、巴黎、芝加哥、圣弗兰西斯科。 洛杉矶、新加坡、首尔和香港。从这前50名的情况看，美国占了20个，前50名城市美国有20个，欧盟有6个，中国有3个。这一次的排名显然也有对中国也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在此之前，中国内地的城市一直没有进入前50名过。 那么这一次上海也进入了前50名，香港的竞争力呢也有所提升，这是这个排名，并且我们还对前一年的进行了一个回溯，从这，这个不是首尔，这个是第一个是纽约，纽约，伦敦，纽约，伦敦。 首尔是第九个，那么从增长的情况来看，这首尔和香港都发生了变化，都增长了，芝加哥也增长了2位，这总体和上一次的变化不大，这是分布的情况。这些就反映了刚才我说的那些四个结论，从关键国家和地区来看，你看美国有20个进入前50名，这也是很遗憾的，我发现印度的城市包括孟买和新德里都比较弱。 这是经济规模，经济规模我就不想展开说了，这个总体上来说，还是这个东京、巴黎、纽约排在前面，但是中国城市增长非常迅速，从总体的来看就是亚洲在保持快速的增长之中，发展中国家潜力比较大，这也是前10名的。 15名的情况，这是分布的情况，发展水平，也就是我们用人均 GDP 来做的一些衡量，这是欧美城市总体上是比较好的，在前50名城市来看，综合的来看呢，还是美国处于绝对领先。 这是一个排名，不展开说了，这是分布，那么人均收入我们看，从人均收入比较好，前50名的城市，美国有25个，也就是一半以上。这是经济聚集，也就经济密度，这个我们用的是这个每平方公里的。 产生的 GDP 来表示的，这个反映呢和人均 GDP 有相似的之处，时间关系我就不展开说了。经济增长是一个和前面有不同的一个地方，那么中国表现的。 异常突出，
那么在前十名的城市中，中国有九个处在世界五百个城市的前十位，在前五十名的城市中，中国有四十五个是处在最前面。中国内地，也就是中国大陆，几乎所有的城市，总共有六十个城市，六十一个城市加入了这五百个城市，全部在前一百名以内。全部在前一百名以内。 那么相对来说，欧美，因为他们的发展水平比较高了，所以在增长方面啊，不能不是令人十分的乐观。那么除了中国以外，其他亚洲的国家的增长也是比较好的，比如说印度的城市的增长也是非常好的。啊，大家看这个，全部是中国。啊，这个看前五十名的，啊，欧盟没有一个，这个，就这个。 主要以四十五个也主要集中在中国。专利申请这个是咱们竞争力的源泉啊，也就是创新能力。我们看到这个美国还是处在比较有明显的这个优势啊，亚洲的日本表现非常突出，这是从前五十名的情况来看，前五十名的情况来看。那由于我们用的是万人。 专利申请说，所以啊，尽管人们说印度的创新能力也很强，但是加上一个这个人口出了人口以后，出上人口以后，它的能力就有所下降了。那么需要说明的是，中国在这个方面应该说是，啊，表现的还是非常好的。中国有一些城市，比如说深圳、上海、苏州一些沿海的城市。 创新的专利申请的水平，啊，在明显的提升。啊，这是专利申请，就是前五十名城市中已经有一个进入前五十名城市了，啊，那么当然下面我要专给大家讲这个。 韩国的情况，韩国也表现的也是非常好的。那也就是说，这个啊，这一个专利申请前五十名城市的前五十名，美国有二十二个，啊，也是占绝对的优势。所以刚才上午这个美国那位学者，他讲的都谦虚了啊。我们看到这些数据啊，就发现美国他还是这个依然具有在竞争力领域拥有绝对的优势。 那最后一个指标是跨国公司分布。那我们认为一个城市的这个对，刚才前几个都是对内的影响，对外的影响，那靠它的跨国公司的这个分布啊来体现。那么从这个也是竞争力的一个表现。那么从这我们发现呢，虽然这个老牌的这个城市呀，全球的中心城市，他们依然处在中心的位置，有着巨大的影响力，但是。 一些大国，比如说中国、印度，在这方面的提升就非常快，提升非常快，啊，中国的上海、北京、香港和其他的一些城市，啊，都表现得比较好，啊，上海、北京和上海都进入了世界的前十位。 在前面呢是讲是从产出的角度讲这个竞争力，就是表现呀，一个城市的竞争力的基本情况。那一个城市为什么表现出这样的竞争力呢？也就是从投入的角度，就是刚才我们说，从企业素质、从当地的要素、从当地的需求、从内部的联系、从公共的制度、从全球的联系，从这些方面能够解释一个城市的。 竞争力应该是处在一个什么状况？那第一个是从企业素质方面，我们看啊，这个亚洲的城市应该说是表现的还是不错的啊。你看前十名的这个香港、首尔、北京都在前十名以内。相反，在美国，除了纽约以外，它的其他的城市相对还不是很强啊。
那么从全球的角度来看，这个变化差异比较大，区域之间的差距也是非常大的，啊，这也我们也对前十名的城市进行了一个，前三十名的城市进行了一个列表吧，可以大家可以看到，啊，那么这是要素环境分布的在全球的分布，啊，就前五十名的城市。 有十个，那我们看通表现的角度来的，它有二十个，但是从显示从产业的从这个企业素质来看，它相对于它的表现来说是弱了一些，啊，当地需求，啊，这个呢，我的时间关系我就不展开说了，啊，就是给大家简单念一下标题吧，就是从前五十名的城市啊来看呀，就是高收入的城市或者是发达的城市，啊，它的这个这些方面更强，要素当地要素环境更强，那因为他们的人才技术能力都很强，从综合的情况来看呢。 就是欧洲和亚洲的这个优势，比较明显，这是数据，排名，这是分布，显然。 从这一个分布来看，美国也没有它那个表现那么好，倒是中国的有一些城市，中国有五个城市已经进入了，前五十名里面，欧盟的一些城市比较多，欧盟有二十个，比较好。也就从要素环境上来看呢，欧洲的城市，要比美国的城市还要好一些，待会儿我要给大家还要做两者进行比较。 当地需求，这个是往往是一些在竞争力研究中没有把它放进来的一个方面，我们认为呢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方面，那么从这个情况来看呢，也是欧洲呢相对来说还要好一些，规模大的城市应该说也是要好一些，那么从总体上来看呢，这个发展中国家的这个当地的需求相对还是要弱一些。 这是当地需求的一个排名，主要还是集中在欧洲的一些城市，需求比较好的，这是需求的分布，五十个城市我们发现有四十四个都在，前五十名的城市有四十四个都在欧洲，内部联系。 像我们经常说的产业集群等等，这个都在我们的内部联系，我们所说的这个内部联系之内，甚至包括这个宏观环境的状况，我们这个内部联系就是主题之间的联系，企业与企业之间，政府与企业之间的联系，这都叫去这个联系，它有空间上的联系。 有这个产业上的，专业，工作上的联系，也有呢，是。